对，我遇到的，我还记得她是一个女的国中老师，老师其实相对来讲，生活的大小事其实是比较严格的，比较自律的。相对于其他的行业而言，因为他们其实就是每天都是就是以身作则，做好榜样，所以他一直对自己就是也是非常的严格。那他有糖尿病，对于自己的血糖控制一直都有很强烈的要求，因为医生跟他讲说，哎，你的血糖最好是控制在大概120左右啦，这样子。这一次呢，他是因为就是外伤，然后呢来开刀。那但是呢，就有一次他的血糖呢，就是在术后的第二还是第三天的时候，就测到一次150。那事实上150，当然你说他是很正常也不是了哈，虽然稍微高一点，但是对于术后的病人来讲，本来就有可能会因为一些发炎的反应啦，然后因为一些压力的状态啦，所以血糖稍微高一点。所以在医生的角度看起来，其实是还可以接受的。还可以接受的。其实在，在我们术后大概你在180以内，其实都还是可以接受。因为这是一个突然的状况，但是病人就无法接受，他就很生气说，我的血糖从来都没有超过什么120，对他来说好像有点考试不及格的感觉，对他没有办法接受，他就要求那个时候是晚上我还记得，他就要求那个时候的，因为晚上通常都是比较年轻的实习医师啦，住院医师啦，在照顾病人嘛，在处理一些临时的状况，他就要求那个时候的医师一定要给他打胰岛素。那基本上150实在是没有什么好打胰岛素的了。那但是病人就是强烈要求你不能不处理他，因为他一直吵一直吵，然后一直就说，那如果我因为我这个血糖多了这个30，如果导致我的伤口愈合不良的话，是不是算在你头上？他就下了一个医嘱，他就说好，那胰岛素就打2个单位。其实2个单位是几乎是很少很少了，几乎打这个实在是没什么太大的意思的。就殊不知，其实他这个病人，其实他的糖尿病不是那种很后期的，他的胰岛素抗性还不是那么的严重。打了2个单位，他竟然出现了一些低血糖的症状。那事实上那个时候测血糖确实是稍微有比较低，大概70-80左右，但是他真的出现了一些低血糖，就是有一点心悸，所以不打还好，不是那么舒适啦，有头有一点晕这样子，还不到生命危险，但是就是不舒服，所以后来还是请他就是补充了一些巧克力啊，一些可以含的东西这样子，然后浪费再把它吃回来。好，王医师这边的病人是在意什么数字呢？对，有个病人哦，现在来看我的时候他很好玩，他拿一个药说，王医师，你可以开这个神药给我吗？我说什么叫神药？然后说你到底发生什么事？因为他在十几年前，他的高血压是我诊断的，诊断出来之后，我有开药给他吃，可吃完之后，他就跑去医学中心，你知道，他觉得医学中心医生帮他照顾的比较好。说真的，他真的叫数字控，因为医学中心医生告诉他，他的血压就要控制在120以下，70多，他这十几年来血压都控制得很好。他前上个礼拜呢，他血一量血压呢。122，哇！然后超78，他开始紧张，紧张之后呢，他开始休息干嘛？然后发觉没有下来，一直往上慢慢爬，然后爬到130的时候，他就担心他可能要出问题，要中风了，他就跑去急诊室，就急诊室一量呢，这边140。哇！140完之后，医生请他再休息之后呢，因为急诊室很吵，所以他去医学中心，去那个走廊全都是病人的医学中心，然后看到旁边人都很在场之后，一量160。就是他可能很担心，害怕，太紧张。那急诊室的医生可能就给他吃一些降血压的药，好，慢慢控制，安慰他们。好，等到隔天呢，稍微到140左右呢，就请他先回去，因为这种病人说来再留观下去呢，其实他不符合减伤分类。可是他说好回去，回去之后不到2天，他又开始量，又开始高，又去一趟，好，就又这样又完了一趟之后，又回去，又过了2天，又一趟又回去，终于那个急诊室医生讲说，这样好了，我帮你挂一个我们的医生，又挂了一个主任。主任看到这种 case 之后，就说，就从抽屉里面拿出一颗药，请他先吃，吃完之后外面坐着，等半个小时，就半个小时一量呢，真的就出现118。病人就很高兴，就想，那医生这个神药还有没有？他说好，我再开2颗神药给你，你就回去有状况吃，吃完之后你再回来。就病人回去不到2天就把神药吃完了，他就想说，这种神药大概加一颗，医生应该都看过，就拿了一看，很简单的一个镇静剂，对，就一个镇静剂。那问题是，为什么他的血压会升高呢？因为一个礼拜多之前，伊的孙从美国回来，人太兴奋，阿妈就顾不看了孙，然后想说，人一兴奋，他规律都有量血压，血压一升高之后，
落入一个什么循环？更紧张。我常说其实很多病人的病是什么恶性循环。嗯，当他处在一个这个恶性循环当中，久的结果嘞，就要去挂急诊。嗯，那这个时候只要给他一个药，让他把这个恶性循环给阻断，对，他后面的问题就会慢慢恢复正常。所以病人需要的是神药，神药。可是问题是现在，然后听到这个就觉得一切都好了。可是你是现在安慰剂，如果你给病人B 群或 C 的话，会被病人骂得更惨啊！你不能让他发现。对啊。其实我们当医师哈，当然当久了之后，病人只要坐下来，我们跟他聊了一下，大概可以判断他的个性基本上是如何哈。比较焦虑紧张的，你解释就要轻松一点。那比较神经大条，你要把他讲严重一点哈，这个这样才是正确。那我先讲我这个案例哈，他不是老师哈。他不是老师。那他是军人吗？他是一个上班族哈，他六十几岁的男性上班族。那最近就是几个状况，一个小病有。有一点颜色比较深，那我们帮他检查一点血尿。嗯、另外就是频尿，然后小便会滴滴答答，晚上一直起来上厕所。而、嗯、他听大概六十几岁呢，大概就是射物腺肥大、嗯哦、可是我帮他抽了一个那个射物腺的一个肿瘤指数是高的，哦、那我就刚刚就转到泌尿外科，我觉得这已经是泌尿外科地方收住院去开刀了嘛。对、嗯。那因为是癌症啊，一定要开刀。结果他不久又来挂我们诊，我说啊，你怎么没去开刀？嗯、他说他的医师跟他讲三个数字哈、哦，那这个三个数字、嗯，第一个。他讲说开完刀之后大概有千分之一的机会会尿失禁，千分之一，千分之一很小，可接受哈。那接着他讲第二个数字，大概有10%-15%会产生那个阳痿勃起功能障碍，10%-15%，哦，最严重哦，哎，不能接受，5%-9%好像还可以啦。后来第三个数据彻底把它击败哈，他说100%会产生逆行性射精。哇，什么意思？100%逆行性射精是什么意思？你们听到这个会不会很害怕？听起来很可怕，很害怕，感觉还是可以呀、啊。我们射精，字面上听起来不知道到哪里去了，就感觉换一种方式达到目标。我解释一下哈，逆行性射精，我们当然勃起到最后射精，你一定是一些括约肌的收缩，直接把精虫精液整个射出去。对。可是它因为那个内括约肌经过那个我们讲射护腺的一个切除手术之后，它的内括约肌会一定会受损，所以它射出来会。逆往膀胱射精，所以它逆往膀胱射精，对，可是它还是可以勃起，它还是有高潮，但是没办法射出去，所以没办法怀孕，对，因为它可以完成性小孩了，对，它就是不能生产，对，但是它事实上它还是可以完成性生活，所以我们这样解释，当然就花一点的它就可理解，可是病人真的很难接受是要100%逆行性射精，我觉得他最不能接受应该是那10%-15%，这个案例蛮悲惨，然后后来还是不愿意接受这个射，不愿他明明是癌症还是不接受手术，两年内。就骨转移了，后来就过世了。所以这个我在讲说，其实现在包括达文西手术的那个进步哈，包括连那些什么神经受损，然后我刚刚讲勃起功能，但那几率都大大降低了。事实上还是要接受正规的治疗。对，不过真的还是有很多人可能太害怕开刀这件事情，所以其实很多人在真的重病的时候是选择另外一种疗法这样子。哇，真的听了很可惜耶。真的。好，对，我们这个数字也是影响要不要开刀。嗯，好，我来讲一个案例哦，就是有一个先生哦，一个老先生啊，他来住院是因为他吐血。吐血之后来住院，收治住院之后发现他有肝硬化，他本来不知道是有肝硬化，然后他有静脉曲张出血，他是一个肝硬化的并发症。嗯，啊，除了肝硬化之外呢，还发现他有肝癌，他肝癌有3公分，还有3公分的肝癌又有肝硬化，然后他就等于算是个失常性的肝硬化，可是肝硬化比较严重了。其实现在这样子做最好的治疗哈是换肝。不是说只是把那个肝癌切掉而已，因为它本身其实还有一个肝硬化的问题，所以直接就换一个新的肝脏是最好的。可是有个问题就是换肝我们健保建议是在70岁以下，这个阿伯就是69岁又10个月，他就才差2个月，才差两个月就超过70岁了，所以是说他要换的话就是赶快这两个月赶快做决定啊，要不然这样子要健保给付。他早期是这样子啊，现在没有那么硬性规定。OK， 现在如果真的超过70岁，你身体很健康，他真的不会是阻止你换肝。哦。不过当然，如果你要去等那些别人捐的话，排序就会比较后面。所以他就有这个困扰，然后他就是怎么说？因为你这么短时间内要换肝的话，当然最容易还是家人捐。对，家人捐他就其实有三个女儿的话，最大的只是体比较胖，体型不太适合捐给她，她的肝脏也有脂肪肝，也不能捐给她。老二的话，其实才也结婚一阵子了，然后小孩是念小学，她爸爸就体恤到女儿这个时候还要顾家庭啊，在这个时候叫她捐肝，她又于心不忍。最小的呢，才刚要结婚，
刚订婚有男朋友了，然后其实正准备要结婚又没有结婚，啊，像这样的情况下，他也不希望最小的女儿来捐肝给他，他想说啊，这个都被给狼啊，那最后又开刀又伤口，他又觉得对夫家好像交代不过去，其实这三个小孩都很愿意捐啊，是，但是他就是一直在犹豫，可是他这个爸爸就是问题就在这边啊，就是他如果再等下去超过70岁，他也等不到捐的肝了。对，主要是定这个70，主要是因为他恢复比较慢了。真的，我们就换肝是一个大工程嘛。70岁之后，你还要再吃抗排斥药啊，然后再去做恢复，其实元气也会比较差。所以他自己在犹豫的一部分，也是因为怕手术的成功率下降。所以最后他还是选择就是都不接受。都不接受，对。但是因为这样子选择，他当然最后就他一路就变了，他大概差不多到半年多，他的一些并发症就出现，然后人就走了。哇，那这样家人也很难过啊。好，那讲到这个数字啊，我相信在急诊科是更紧张的。对，因为我们急诊科就变成是分秒必争嘛，所以其实有些数字上本来就是会斤斤计较，或者是处置的时间。那我举一个脑中风的个案好了，我们脑中风大家都知道黄金3小时，你可以打血栓溶解剂。那我们知道，你脑中风是一种失能，对急诊室医师来说，假设这个病人失能呢，其实不只是他自己没有办法生活自己，他可能还要陪上一个家人来照顾他，所以是影响到一个整个家庭的。所以治疗对我们来说，还有时间的抉择是非常关键的。那这个血栓溶解剂当然也有它的副作用啦，我们要把血栓溶掉，它的副作用就是出血。那其实血栓溶解剂的出血剂大概就是100个里面会有6个，大概就是6%。但是你如果不用血栓溶解剂，你是采传统的口服的抗血小板制剂，大概就是6%。那我遇到的先生是这样，他60岁，那在晚餐的时候，吃晚餐的时候拿碗忽然没有力气，碗摔下去，那开始就慢慢讲不出话来，那就在这当下在大家的眼睛里面发生，所以他儿子很快把他送到急诊室来。所以其实他到急诊的时候不到1个小时，是完全在时间内，而且我们评估他没有一些禁忌症，他是绝对可以打的。那你打了这个血栓溶解剂，其实有1/3的病人，也就是有38%的病人，他其实是可以恢复到生活自理的。那后来我们会诊的脑神经内科医师就开始跟儿子解释，那这个儿子其实有一点点焦虑，那儿子就开始问了，那打这个血栓溶解剂有没有什么副作用？他说有副作用是脑出血，好，那副作用是传统的10倍，就是脑出血几率是传统的10倍。他儿子一听到10倍，他觉得怎么这么比例这么高？那事实上，如果我们回归数字，它是6%和6%的差别。结果这个10的数字一出口之后，这个儿子开始犹豫了，哇！所以他说我要考虑一下，我要考虑一下。所以他开始把他的妈妈还有散在各地的兄弟姐妹想要聚集在急诊来做讨论。对，就这样子一等时间就超过了，最后还只用了传统的疗法到医院去住院。其实非常的可惜啦，所以其实老实说只是一个说话的方式。对，如果当时我们的解释方式会说你用这个药物有1/3的机会你会成功，对，虽然它会出血，但是100个也只有6个，那比起你的失能其实好处是大于坏处。没错，好，所以今天整集听下来啊，我觉得就是真的要相信专业。对，那有的时候因为我们真的基于不理解，所以有时候心里可能还是会有点担心跟害怕，那我觉得就可以多挂2个医生，有没有？听不同的医生的说法之后再做最后的决定。而且我是觉得不管怎么样，就是真的要固定的做健康检查。健康检查那所有的报告出来就是非常诚实的，这些数字就是要去接受它，就是善待自己的身体，好好保持自己的健康。没错，今天谢谢我们6位好生医生，谢谢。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